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眼影的八大晕染手法。一、平涂法，将单色眼影均匀地涂抹在眼睑上的化妆手法，由眼睫毛根部开始描画，选择略深一些的眼影，然后逐渐向上减淡色彩，直至眼影色消失在眼窝里。二、渐层法，应先选用浅色眼影，用平涂的手法将其平铺在整个眼睑，使色彩均匀自然，再选用深色眼影，从睫毛根部开始，以三等份的方式描画眼影，最接近眼线处眼影颜色最深，逐渐向上颜色减淡。三、段式法，三段式眼影画法是从前后段眼影较深，中段最浅。四、小倒钩法，选用较深色眼影，顺着双眼睑的线从眼尾向眼头晕染，颜色由深到浅。五、烟熏法，是以渐层法为基础，通过扩大眼影的面积和层次，加大眼头眼尾的部位与浓重的眼线相结合，将双眼打造出深邃神秘的效果。六、前移法，是将整个眼影的重点放在内眼角的位置，以内眼角为中心，以鼻梁、眼窝、眼尾方向晕染，运用深浅不同的眼影色来表现出层次感，适合两眼距内远的人。七、后移法，在眼尾的部位顺着眼睛闭眼的弧度向后延伸加以晕染，色彩逐渐变淡消失，可以拉长眼型，在视觉上拉远两眼之间的距离，适合两眼距离偏近的人。八、欧式法，采用较自然的棕色系眼影，只画出双眼的轮廓，让双眼变得较大较圆些，具有扩大眼型的作用，可以打造出眼窝的深邃感。以上呢就是眼影的八大晕染手法。